常会去意料以外的代志，交通事件、脑溢血，也是讲心脏病发作。到尾是变啥人？你的生命的巨轮呢？变作离开你的轨道，亲像呢进入一种黑暗面之中。安那呢？请问，咱要如何来面对生命？一个人永远也无法度预料未来，唔通将坚持思想要过生活，也唔通啊，唔分大细条来说种的话，因为呢，生命只是一瞬间的。如果呢，你下晡囝特别讲的过，下晡就变成不好，你去等下后一代，啊，进行用探索的话来讲，后面来话，你表现很好。好、哦，啊，安尼呢，一来一往不嫌多。如果呢，咱若无讲出嘴呢，那有咱个只药啊，放伫个餐桌上，会记住咯。服务人呢，对黄玫瑰啊，都比予死人更加贵重个玫瑰好。所以呢，每一个人个生命拢是有尽头，不是一个人个经常拢是个生命准备结束个时阵，才来甲讲诶。我发现讲家己呢，好亲像咧做足济代志，还阁无完成；好亲像咧做足济话，来不及跟这个人讲，来不及讲，一些人生计划以后，不要让自己哦来多余，陷入一个为时已晚的空虚。昨天个人讲一句话啊，讲世界不可追，来者又回复。最珍贵的、最需要的，就是建立文化。有一首小诗安尼讲，是讲高天与地与后地的悠悠人生路，行行向何方？转眼即长暮。就像了讲人生如行，转眼间，哦，就亲像，互咱感觉讲一匆忙。有足侪代志呢，咱搁来不及哦，你知影去追求以前的，已经变成故事啊。哦，有足侪人哦，咱当然要用心去教，要用热心哦。也不要再想了，不过那些动物已经变成应付人了。所以，咱拢老得太快，聪明得太慢。不管呢，你是哦感觉，为什么感觉？不过生命一直在前进，咱人生哦无未来未票，失去的便永远不会再回来。如果咱若是将希望建立在等待。方便的时间再去加减收的时阵，那么咱有可能咱失去一些可能足幸福的代志，所以呢，唔通用等待，再等待一天，你可以做一口气。那再讲我算一下呢，生命呢，一当中的大部分呢，拢是美好的代志，但是拢是短暂的，容易消失的。善待你周遭每一个人。唔通用时间浪费在等候，一个是把握当下，好好修行，伊才是人生最大赢家。所以呢，这八种啊，这种样子呢，就我改变掉了。那可能都要哦，他有一些影响都看不出来。那八种他呢，过去我就一直后来带入今天。整个这个题目，把握当下。从过去呢，有因通知这个因素，啊，因素来源哦，伊在哦，伊在过两年，过两年伊遐个后哦，伊听人个有遐上进，上到尾希望伊个开伊家己遐，做家己会通嘛，伊不行哦，做会通不行。啊，所以有一届呢，就到来到迄个袁同事的时阵，看到伊的时阵就甲讲，讲干一句话啊，讲伊拄有千分钟的作品啊，我问伊一句话啊，讲人生最珍贵的物件是啥物啊？结果伊也是拄甲讲一句话啊，讲人生最珍贵的物件就是。人生最珍贵，唔单是得着，甲伊失去的物件，因为
得袂着，愈得袂着物件，伊感觉讲吼，即是好个物件，你是安内得袂着。咱人人生嘛是安尼吼，毋是讲伊本身是无关个啦。咱感觉讲愈得袂着物件，会讲愈珍贵，越想要去得到它。然后呢，佫一件事就讲伊是个物件，唉，要再时阵哦，我着安怎？要再时我着安怎？我失去物件，感觉足好个，足可以讲往事只能回味，我看出赞。所以呢，伊感觉讲人生，伊来评估讲人生最大个珍贵物件，就是伊失去吼，呾得不到个物件，啊，佫倒甲笑笑，尽头讲好，佫经过一千天、一千年时，佫来到今啊。林医师的时阵，看到遗嘱的时阵，甲我们父辈讲，医生啊，世间个事最重要物件上珍贵。伊个遗嘱嘛，同款来讲，嘛是同款最低要会得到，但是失去。哦，啊，你讲个当中呢，讲个话紧，